斯拉从国道上直接撞破护栏，摔到路面上，整个车身硬生生断成两截，车头喷飞到草丛里，消防人员到场赶紧布水线抢救，但只见这辆特斯拉还在起火燃烧，而且已经被烧得面目全非。车上乘客被摔飞到围栏上，当场失去呼吸心跳，救护人员见状立刻将患者抬上担架送医抢救，但最后还是伤重不治。看到那个人躺在旁边已经 OK 了，都不会动了。开始驾驶是说他找不到他坐在后座的那一个人，后来找到的时候已经卡在铁轨那边了，他就在上面打滑。打滑？还是开很快吗？肇事驾驶面对追问，不愿意多做回应，满脸惊恐，因为车祸实在来得太突然。6号晚上9点多，35岁陈姓驾驶开车行进在国道1号云林湖尾段时，疑似因为要躲避前方车辆，因此失控大滑，这辆车直接坠落到10公尺的桥下，特斯拉也直接拦腰断成两截，驾驶赶紧自行脱困，但车上一名30岁乘客被抛飞当场死亡，另外一名34岁黄姓乘客则是受到轻伤。因为属于电动车，所以离电池很难去扑灭，那目前都有水线在持续的灌水，持续的灭火当中，消防队员花了半小时才将火势扑灭。不过好端端开在国道上的车到底为什么会突然失控大滑摔落边坡，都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记者刘坤的王慧如、陈明阳强报道。